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水不关，今天呢给大家分享一道糖醋排骨，希望大家喜欢。老红头一大早就给我送过来了，这么一些排骨，现在已经完全的清洗干净可以用。再加入适量的雨水，后给它加入适量的白糖，小火慢慢的把糖给它熬化。 饭完全的融化之后，变成这样的，有点枣红色啦。下入清洗干净的排骨，加翻炒均匀，给它加入适量的老抽上色，适量的生抽调味，再加入适量的白米醋。 适量的雨水，基本没过食材就可以了。随便找个锅盖给它盖上，焖个3到5分钟左右。好，3、5分钟很快就过去了，开盖，大火给它收汁。好不好看我不知道，但是我知道跟着我这么做一定好吃。 好，关火出锅，后再给它撒上适量的白芝麻点缀。那么好，本期的视频就先分享到这里，喜欢的小伙伴点赞、关注、加分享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下次视频我们再见。